动。哎呀，真是太专业了。哎呀，不动不动，老爷拍完了咱就走了啊。真是太专业了，这模特真漂亮啊，大欢子真好啊。老爷问你，你有什么不满意的？老爷问欢欢，老爷问你有什么不满意？你告诉我，你有什么不满意？啊，又不满意了是吗？啊，串门来还挑刺儿，看看我们做的多好啊！哎，侧着脸看老爷是吗？哎，老爷看看，老爷看看，真好看呢，这大美欢子呀，太漂亮了，真好看。带着欢欢来洗澡了，欢欢，洗澡吗？欢欢，来吧，走吧，欢欢来，洗澡，来，不洗啊，不洗澡，不洗澡。欢欢能这么没出息吗？不是爷爷不给吃啊，那东西咸，那不是狗吃的东西啊！哎，我问你，哎，不能吃啊！